五月，明媚的五月，泛舟在莱茵河上，女郎们在山峦高处眺望，婀娜秀美，可轻舟已远。船啊，你让沿河两岸杨柳啜泣悲怆，然而烦恼的果园在后面呈现。五月的樱花落红一片，仿佛我心上人的千纸，凋零的花瓣宛如他的眼帘。